老广的夏天离不开一碗陈皮绿豆汤。大家好，三哥，今日来点买，这是新会陈皮，改比回旋哈，可以把泡花的绿豆和天上掉下来的鸽子，鸽子先给它洗个热水澡，供着哎，把它洗白白，洗干净放炖锅里面，陈皮一把泡花的绿豆，再来几片姜，加水上锅炖，两小时开始。等下加点你白盐，调味味如何？哇，这嘴疼呀，够辣！买买一碗老爱食，这碗早惊个。好吃吗？好。两米疼了，吃出来吧。绿豆。奶奶去哪里？不知道。桌子上有一碗啊，回来记得叫她吃。这个汤又鲜又好喝，天气热就应该多喝汤。